画画真的有点困难，但是凭感觉这样。我这辈子没有认真这样做一幅画，真的吗？这是第一次。第一次。我没有画脸，虽然五官是长这样，可是我觉得你的脸是可以随意的，可以改变的。画的好可爱哦。很关若英哦，这真的很多角色。这边的确是我关若英。我觉得你心里面跟头脑里面有很多的爱，结合你给人家那种可爱的感觉，可是又升级为小女人。我不知道，我一开始就用大的色块来画你，因为我觉得你想要透气。因为两个人一起做一件事情之后，那个关系就多了一些厚度。